下边是什么东西啊？快给我让开！哎，这是什么啊？走前去看看啊！是谁在我头上啊？哎呦我天，这不是小托马斯吗？小火车，你来这里干嘛？我没有能量了，走不动了。你可以给我提供些能量吗？啊，给你提供能量，要怎么提供啊？我需要一些汽车，他们可以给我提供能量，把它们停在我的身上就行了。啊，我可办不了，这件事得请王牌船长啊！王牌船长，猫管家，怎么了？我天，这不是小托马斯吗？我和你一样惊讶。是的，我就是托马斯小火车。怎么了，小火车？我走不动了，你可以把汽车停在我身上吗？这些汽车可以给我提供能量，这样我就可以离开这里了。原来如此，那好吧，我决定帮助你。谢谢，快一点啊！我需要汽车上的油，否则我就真的走不动了。好了，明白了。好，我现在给你开汽车。记住，我要白色的汽车，其他的汽车我是不要的。啊，还有这个要求？那好吧，我们先来找校长开他的车过来吧，将红色汽车改为白色的。这个嘛，非常简单。好了，小托马斯，已经有一辆车了。不够啊，还不够啊？那好吧，再给你找几辆。快把我的身体都摆满吧。好，没问题，现在都摆满了。怎么样，小托马斯，你吸取到能量了吗？吸取到了，太好了，我终于可以启动了。我可以启动了。哎呀，这是什么东西啊？那就再来点能量吧！哈哈哈，我吃饱了。哎呀，小托马斯怎么变了？不对，他居然是查尔斯。我不是啊，我是托马斯。他是查尔斯变的。幸好我这里有一辆直升机，我要开过去，把汽车全部摧毁，不能让他就这么跑了。当然，他现在变过来了，不过他一会儿又要变成查尔斯了。我要利用直升机把全部汽车都摧毁，这样查尔斯就跑不掉了，否则他将会吃掉音效全部的人。废话不多说，咱们开始清理汽车吧。导弹发射，已经销毁4辆了，前面还有好多呢。不要急，这回他是跑不掉的。最后我要把查尔斯也都给摧毁。不要啊，不要把汽车打掉啊！我不是查尔斯，我是小托马斯啊！给我来吧！我快受不了了！哈哈，终于被我打散了，给你再来点。这些零部件都要打散，免得被别人组装起来。好了，终于把它全部打散了。今天我们避免了一场灾难。对了，兄弟们，这款好玩的游戏叫做樱花校园模拟器，快来左下角233乐园 iOS 版，搜索樱花校园模拟器就可以玩了。